兄弟姊妹大家平安。哈利路亚，阿罗主，因为主耶稣已经对世人中告我，今日是告我节，咱来用敬虔心中的心来过这个咱基督信仰上界重要的日子。明领受上帝话，进前咱同心来祈祷。是为了主，阮即时要静静听候你对阮讲话，求主。你透过你的话来更新、改变阮的生命，互阮会当哪来哪亲像你。我来祈祷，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咱今日咧过国话节，毋知大家对国话节有啥物款的看法？国话敢会超过咱的理性太济？因为咱伫现实中间，介生真困难，有经历到。人对世人中国话，咱做基督徒可袂当无相信，直到变真做咱信仰的一种困扰。最后只好大家只有讲结论，反正主要说已经国话，无真正去思考国话对咱的意义。咱来理解，国话唔简单是一个信念。国话所带来是一个新的态度、新的价值，加新生命的动力。因为是主耶稣基督带领咱冲破死亡，做伙经历伊的死甲国话。咱拄则所读的经文，哥林多前书第15章第1节到第10节，咱来称作国话的大宪章。这段经文非常重要，咱爱详细来看。一开始，保罗安尼讲：我如今将进前所传予恁的福音，甲恁讲，这个福音恁也领受，佮可以徛牢，而且恁若毋是空空相信，会当持守我传予恁的，就的确因为这个福音来得救。保罗一开始就先说明，伊捌传福音予哥林多教会信徒，这个福音是会当互人得救的好消息，然后伊进一步解说，伊讲：我当你所领受佮传予你的，第一就是基督照圣经所讲的，为咱的罪死，而且埋葬。佮照圣经所讲的，第3天佮活，而且显现予彼得看，好，计划就是彼得看，然后显现予12个使徒看。佮显现予500个外的兄弟看，其中一半也佮活着，一大半也佮活着，也已经困去。以后佮显现雅各，雅各是耶稣的小弟，吼，佮显现予众使徒看，煞尾也对我显现。今日咱要通过这段经文来看国话的意义。首先，咱来理解，国话要讲国话，就一定爱讲耶稣基督的受苦，甲伊的死亡。保罗安尼讲，讲我捌将我所领受迄个上界重要的信息传授互恁，就是照圣经所讲，基督为咱的罪来死，佮照圣经所讲，伊被埋葬。所以表示讲，主耶稣基督有死。有受苦，伊为什么要受苦？伊是承担世间人的罪。若无主耶稣基督会受苦，咱今仔日犹原活踮伫罪中间。咱拢知影，罪的代价就是死。咱将永远活踮伫死亡的权势中间。但是主耶稣基督为着咱的罪来死，伊亲像一个大罪羊羔同款，献就伊无罪的性命。咱礼拜四伫上即个所在，咱有举行受难周，最后的晚餐就是甲主同齐道的聚会。今年牧师对另外一个角度，就是对古年来西文的角度，甲大家做伙来看耶稣基督为咱破碎的身躯。伫即个
礼拜中间，咱会当清楚去明白，耶稣基督为咱所承受的苦难。过年来生文，伊原本在掠罪，伊是咧替耶稣担当苦难，背十字架。但是，伊一步一步行，伊慢慢的清楚，一个无辜的人，是替伊这罪人咧担当苦难。其实，咱原本在想，甲过年来生文相款，甲想甲耶稣一点仔关系嘛无。但是因为咱相信耶稣，伊为咱受死，咱若愿意悔改的话，咱就会当领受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。对耶稣基督的受死，咱嘛当对另外一个观点来看：若无死亡，就无救赎；若无死亡，就无国活。咱一般人看死亡做一件真无好的代志，但是咱来知，耶稣基督若无经历死亡，咱今仔日就无咱伫遮庆祝耶稣基督国活的这个庆祝的礼拜。咱的人生嘛是安尼，有时咱拄着苦难，咱应该爱将伊看作是激励咱、提升咱的机会。前几天我伫网络顶面有看一个演讲，这是咱台湾人辉达执行长黄仁勋，伊对斯坦福的学生演讲，伊提到伊个人的观点，我真认同伊的观点，因为伊真知伊演讲的对象，这学生有两个真重要的条件。第一，就是大家拢真聪明，若无法度申请到遮尔好的学校。第二，大家家庭拢真富裕，有法度供应因这真悬的学费。伊对因讲，伊讲一个人若要非常优秀，就是要卓越啦，毋是来自人的智慧。伊讲一个人若要优秀，是来自人的人格。人格毋是对智慧所塑造的，人格是对失败、困难所塑造的。所以伊讲，伊祝福在斯坦福的学生，拢会拄着痛苦，拢会拄着困难。伊咧讲这时阵，大家现场的学生笑一团笑作一团但是平心来讲，这段演讲我感觉真感动，因为只有经过试炼的人生，才是精彩的人生。若无耶稣基督的死亡，就无今仔日咱庆祝国活的日子。人生若无这困难挫折，咱就无法度磨练咱的生命更加精彩。所以，咱今日看国活，咱知国活是要经历痛苦，经历死亡。第二项，既然已经有死亡，原本的一切拢应该结束，但是上帝大观念来改变这个。若无这个改变，咱今日参加的是一个个别性，毋是搁话一个庆祝礼拜。圣经安尼讲，第三日主要所基督国活。伊对彼得显现，佮对12使徒显现，佮一遍对500外的军队的人显现，然后佮对雅各，佮对所有使徒显现，最后对保罗显现。咱知死亡是世界人认为绝对的可怕，无人会当抵挡。但是信靠耶稣的人，因为心中有仰望，所以会当坦然面对肉体死亡的来临，因为伊所信靠耶稣有对死人中国活，所以互所有相信伊的人有仰望。咱知影，圣经中间福音这个字，对旧约到新约拢有这个字。这个字是咧指什么？是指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战争战赢的好消息。所以咱今日讲福音，就是咧讲耶稣战争战赢，
镇压什么？镇压死亡的权势，镇压魔鬼的权势，对死人中国话。这段经文当时同咱讲，国话毋是凊彩讲的，有真侪见证人。耶稣国话了，伊对彼得、对12使徒、对500外个人、对雅各、对使徒，最后对保罗显现。耶稣国话有真侪见证人，而且这见证人拢有一个共同的小共的代志发生，就是这个人的生命完全拢改变。咱知耶稣被定死亡的时阵，伊的门徒四散，大家失志，大家看无家己的前途。但是因为耶稣基督的国话对因显现，因拄着这国话耶稣基督了，生命就改变。对一个失望的人，变成做有盼望的人。特别是咱看保罗，伊是对一个迫害教会的人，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人。咱信靠耶稣基督的人，也爱因为耶稣基督的国话，来生命得到完全的改变。最后，牧师要甲大家分享，就是圣经安尼讲，但是对伫上帝恩典，我才成了今仔日的我，伊所赏赐互我的恩典无空空，反倒当我比其他的使徒更加温困工作。其实毋是我家己咧工作，是上帝的恩典甲我做伙工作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要对别人讲，对未信者讲，耶稣基督对死人中国话，你若用讲的，人真困难相信。真恶的去人说服，但是最大的说服力，就是咱生命改变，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咱去旧换新，甲过去的生命完全无共款。这种生命的见证，才是真正会当说服别人。主要所基督对死人中国话，所以牧师有3项建议。第一项建议，就是咱爱用感恩的心，尽力来活每一天。咱的生命是上帝所赎回，但问题是死亡就结束啊，但是。其他因为咱信靠耶稣基督，所以咱的生命被上帝赎回。所以咱应该爱抱着一种感恩的心，亲像保罗相反，伊用感恩的心来为主做见证，尽力拍拼做工，这是上介好的见证。感恩上介大的表现，就是喜乐的心。所以无论咱拄着顺境也是逆境。特别是拄着逆境的时阵，咱也会当用喜乐的心去面对。安尼别人知咱所信的是一个活我有盼望的上帝。第二项，咱就是用盼望去面对咱的人生。人生有喜乐，也有悲哀。用正确的心态去面对人生所有的情况，是上介重要的。特别是咱生命。总是肉体的活命有行到终尾一天，但是咱的上帝是镇压死亡、带来盼望的上帝，所以咱来活出一种盼望的生命。我担任牧师已经20多年，你要30年，捌陪伴过真侪信徒去面对伊生命中间的生老病死，有喜乐的事，也有伤心的事。其中，我捌看过真侪真水的见证。其中有一个，互我印象真深，就是一个年长的长老。伊甲伊的长老娘两个人的爱情故事，是会当拍一出真水的电影来说明。伊少年的时阵是中英中二毕业。我是参加中英中二的骹球队，人生做官大去引导，后来去日本留学，伫日本留学的时阵拄着一个查某囡仔，是日本的查某囡仔，伊甲伊
恋爱，但是因为迄个时阵拄咧战乱中间，伊不得不先回来台湾。但是伊虽然家己回来台湾，有缘两个人非常孝念、思念。后来伊的中老娘费尽千辛万苦，才对日本来到台湾，甲伊团圆。所以两个人感情非常好。两个人拢出双入对吼。我会记得吼，伊90几岁吼，那个徛多摆，载因中老娘来教会礼拜，身体非常勇健。有一天伊家己来教会礼拜，我就问讲中老娘较无对你做伙来。伊讲中老娘今仔感觉身体无遐爽快，所以伫厝内底休困。无想到讲过中昼了，就接到伊拍电话互我的消息，讲伊来礼拜即个中间吼，伊转去了，发觉讲伊中老娘已经安休，坐伫即个碰椅顶头。即个老大人非常自责，而且艰苦。但是伫举办整个个别性的过程中间，我一方面会当感受到因父亲非常相疼。伊带伊的囝儿甲查某囝来礼拜堂，然后指着其中一位讲：“这就是恁老母咧坐位啊！”然后伊坐伫即个位的边啊，伫遐流目屎。但是渐渐伫整个筹备礼拜的过程中间，我发觉伊心中真正充满了愿望，而且伊有一个真大的期待。几天了后，伊的身体也渐渐衰弱，将近要100岁的时阵，伊也知影伊的时间伫要到。我每一遍去探访伊，伊拢会甲我讲：“牧师，我已经准备好。”而且我非常欢喜，我一点仔惊吓嘛无，我要面对死亡。后来伊的身体衰烂，伊送去病院去休困，一段时间了，都安休伫病院中间。根据陪伴伊的后生同我讲，到伊临终的时阵，一直看迄个壁顶面的时钟，然后笑眯眯。最后一句话是用日本话讲干杯啦，干杯啦，最后一句话是安尼讲。那亲像伊甲中老娘去见面，两个人伫天顶干杯，做伙啉迄个救恩的酒同款。然后我去探访看伊最后一面的时阵。看伊的面是安尼非常安详，然后充满喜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信主的人，因为有搁我永远我的愿望，所以咱的人生甲别人无同款。咱的人生有长，也可能有短，但总是咱应该爱尽力去活，来荣光主上帝。所以第3点，咱就是爱用上帝予咱的疼心来成做见证。咱来理解因为有耶稣的牺牲，才有荣耀的去活。所以咱爱用牺牲的疼来为主做见证。咱就尽咱的力去减轻这世间的苦难，这是咱应该爱有的态度。伫1993年3月31日，就是今仔日。发生一件我感觉真遗憾的代志。有一个对英国差派来台湾的少年人叫做 Jonathan， 伊伫台南新人医工作一冬。1992年8月，伊被派到闽南中华大专中心去遐协助大专的工作。伊带领英文的查经班。伊来台湾服侍一段时间了后，伊发觉讲台湾人伫台湾教英文的外国人非常多，无需要伊加一个。伊讲台湾上较需要是福音，所以伊期待讲伊会当伫工作结束了后，赶紧回去英国读神学院，
然后各用宣教师的身份来到台湾这个所在。我拄则所讲，1993年3月31日，伊拄要去德参教会教英文班的时阵，伊桥倒摆叫一个酒醉赛车的人对后壁带弄着，迄弄着的力非常大，所以规人喷走，落咧田花边仔水沟。后来过3点钟了，拄有一对夫妇，因为要替囡仔泡牛呢，发现讲有一个人倒伫遐，赶紧将伊送去病院。叫医生诊断伊死亡的原因，毋是去车弄死，是去水淹死。表示讲，如果这个来弄的人，当时会当落车，将伊送去病院，伊就袂死亡。但是，迄个人却无负责任逃走。在处理这件代志的牧师，不得不联络伊伫英国的老爸老母，互因来到台湾处理Jonathan的个别小的代志。这对夫妇来到台湾，因对头到尾无法度了解，为什么有人酒醉了可以当开车？伫开车发生车祸了，可以当无负责任逃走？这牧师嘛毋知影怎对因解释。讲其实即款的代志伫台湾常常发生。后来Jonathan被埋葬伫屏东高树的所在，门牌顶面写“听台湾的宣教师”。伊虽然可能无法度伫台湾继续做宣教的代志，但是伊的听友员留踮伫台湾。这个车祸的这个肇事者，伊向判2年半的徒刑，而且要赔200万台票。Jonathan的爸母将这笔钱奉献予世界传道会，来做对台湾的宣教基金。因感觉台湾人真正需要福音。在兄弟姊妹，虽然Jonathan伊的年纪20几岁，就受主恩调，等于到主的身边，但总是伊的影响犹原留踮伫咱台湾。今日咱的分享，主对世人中国我这块的好消息，咱也爱明白，咱伫这世间有责任。爱将主的听分享出去，互搁较侪人得到利益，得到救赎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因为你的受苦，阮得到拯救；因为你荣耀的搁我，阮诚做有愿望的人。恳求主你帮助阮，互阮会当用阮的生命来为你做见证。用感恩的心来活，用愿望面对阮的人生，用牺牲的听来为你做见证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